宣示了主权。而根据日本共同社的新闻是，日本冲绳县警方15日傍晚以涉嫌违反出入境管理及难民认定法为由，当场逮捕了登上钓鱼岛的香港保钓行动委员会的5名男性成员。那么我们在9点前后得到的消息是，现在日本已经把其余船上的9名保钓人士全部控制住。那相关的信息，我们马上连线来驻亚太新站的记者石可为。可为你好，在14名保钓船上的人员全部被控制住之后，那么香港保钓总部的人士他们的举措是什么？另外一个就是香港特区政府他们的举措又是什么？好的，董倩。其实呢，从今天开始的中午开始的，我们也一直跟着香港的保钓行动委员会的他们的总部一直了解关心保钓船奇峰2号的最新的情况。其实呢，一个下午了，保钓这边总部这边也一直呢透过微信电话跟船上的船员一直保持联系，也一直了解到他们的最新的情况。特别是在下午4点多的时候，知道了他们成功登上了钓鱼岛的时候，在香港总部的成员也是非常高兴。但是呢，大概过了不到1个小时的时间，他们就失去了跟岛上的以及在船上的保钓员他们都失去了联系。因为呢，根据最后的通话的人说到，因为他们当保钓人士他们登岛以后，发现了岛上有几十名的日本方面的上星期保安厅的人员已经在岛上，并对他们的行动进行了控制，也对他们呢进行了一些的盘查盘问。后来据应该相信可以说的是，他们呢后来是因为被控制了他们的行动，也没有办法再跟他们再进行联系。后来也知道了，在船上的人员虽然他们没有登岛，但后来他们呢也没有办法跟他们联系。相信呢也是后来是因为有日方的人员登到船上，对他们进行控制了他们的行动。目前呢，香港的保钓行动委员会的人员目前也积极透过不同的渠道，希望呢可以尽快能跟在当地的保钓人士尽快能重新取得联系。另外一方面呢，他们也跟香港特区政府呢也取得联系。第一，他们呢向特区政府提供了保钓人士他们的身份和他们的资料。因为呢，我们知道在刚刚的傍晚的时间，香港特首梁振英他也表示，他也非常关心到他们保钓人士的在当地的人身安全。第一，他要求了日本政府那边一定要保障到保钓人士他们的人身安全。同时呢，他也派出了2名香港入境处的人员，立马已经出发前往日本东京，希望呢为他们保钓人士提供了各个方面有尽可能的帮助。因为据了解，他们知道了全部包括船上面14名，包括保钓人士、船员以及媒体记者，他们都是香港居民。所以呢，香港入境处目前呢是第一时间已经赶往东京，希望呢为他们提供各个方面尽可能的协助。好，谢谢可为发自香港的报道。接下来我们再把关注的目光投向日本。那接下来我们再连线本台驻日本记者张浩宇。浩宇，那么在知道这样的一个14名船员，包括记者在内的保钓船上的人士全部被控制之后，日本的媒体是如何报道的？那么日本媒体是这样说的，就是继之前的这个5名保钓人士被冲绳县的警察以这个非法入境罪名逮捕了之后呢，这个日本海上保安厅在当地时间的6点40，也就是北京时间的5点40分的时候呢，对于想要驶离钓鱼岛的这个中方的这个保钓船进行了拦截，并把船扣留住了。那么他的这个9个人，包括2名者，都被日方以非法入境的嫌疑逮捕了。那么之后这些人将会被运送到冲绳的本岛做进一步调查。董谦，现在就是他们已经在被运往冲绳的路上了。现在还好，就是有这么一算。另外我们关注到，在日本共同社他们用的词叫做逮捕。那么今天我们看到，我们方面报道的用的词是叫控制住，这2个有什么样的区别？这2个词的区别大。那么逮捕呢是这个警方逮捕违法人员，那么这个日方用的逮捕这个词，很明显的就是说中方这个保钓人士是违反了日本法律，他这样的一个主张是想说明钓鱼岛是日本的。而我们中方说的是被日方控制，那显然这个非法控制，也是说明我们中方对钓鱼岛有这个领主权。好，谢谢浩宇。那对于这14名保钓人士的安危，我们十分牵挂。那么按照中国外交部方面的消息是，他们
中国外交部方面表示，并强烈要求日方必须确保我国保钓人士的人身安全。那接下来我们通过一个短片来了解一下此次民间保钓行动，另外也再回顾一下这些年来民间的保钓行动。香港启丰2号载有13人，12号的18点从香港筲箕湾出发，预计今天到达钓鱼岛。搭载香港民间保钓人士的启丰2号于3天前从香港出发，目的地只有一个，中国的钓鱼岛。到达时间也只有一个，那就是今天8月15号。今天是那个日本二战战败的纪念日。他们也觉得今天到钓鱼岛去宣示主权也是一个非常理想的时间点。除却历史，香港保钓船选择在今天登岛，还有不容延后的现实原因。由于之前日本右翼组织宣布，部分日本国会议员将要在本月19号登上钓鱼岛主岛，因此香港保钓人士决定率先登岛，宣示钓鱼岛属于中国領土的有事實。因為日本太囂張啦。就話要啲議員就話要帶成車人、成船人去釣魚台考察，咁我哋身為中國人啦，保家國啊，保護領土完整呢，我哋係每一個人都有責。在出發前，香港保釣人士還立下一大目標，即便不能登島，保釣船也要爭取進入釣魚島12海里水域。按這個計劃來說的話，盡量進入12海里宣示主權，這是一個基本。兩岸三地的民間保釣運動從1970年美國將琉球群島管轄權交於日本後不久就已開始。1971年1月29號，2000多名中國大陸及台灣留美學生在聯合國總部前集會抗議。2週後，由香港教師、學生組成的香港保衛釣魚台行動委員會也發動學生上街遊行。至此，中國的民間保釣運動已經走過了42年的風雨歷程。对于香港保钓人士前往钓鱼岛，那么中国外交部今天的回应是，中方已向日方表达严重关切，要求日方不能有任何危及中方人员财产安全的做法。那接下来我们就连线日本问题专家刘家勇教授。刘教授，那我们来不妨对比一下，因为我们看8年前，2004年3月24号的时候，同样是中国人7个登上了登上了钓鱼岛。那当时是小泉的内阁，当时处理这个问题的做法和今天处理这个问题的做法，我们不妨做一个比较，您的分析是什么样的？在2004年3月24号，中国的保钓人士登上了中国固有领土钓鱼岛，这个呢也使日本感到非常棘手。当时的小泉纯一郎内阁已经由于参拜靖国神社问题，造成了中日之间的关系极度恶化。那么在这个问题上，他曾经表态，希望慎重处理。也就是说，当时虽然也是根据所谓的就是非法入境这样一种的罪名，扣押了中国的登岛人士，但是不久，也就是在2天之后，日方呢采取了一个政治上的处理方式，就是没有走司法程序，而是作为强制驱逐出境。这样一种所谓的一个做法一种方式，实际上是放回了中国的这些保钓人士，他们平安回家，这件事情也就此落幕。那么这次呢，野田佳彦内阁，同样他们有可能采取这种方式，但是目前呢，究竟他们会怎么做，现在还不得而知。那么也可能采取其他的方式，比如说他们继续强调是非法入境，那么这样的话，他要把这些人作为一种呢，就是未来对日本更加有利的一种法律上的案例加以呢这个处理。如果那样的话呢，他们有可能就是说，一方面呢，就是继续对他们进行扣留和审查审问。那么当过了10天之后，他们必须决定是继续这种审查检查，还是说提交检方司法程序来处理。如果走司法程序的话，那么时间就会拖得很久。如果是再继续拖延，也不能再超过20天，那么就要做出抉择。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呢，假设他们判刑，那么在日本的法律上，对于一些非法入境这种法律的判处呢，一般来讲是要进行罚款，大概在300万日元左右。同时呢，还
要进行就是刑事的处理，这个大概在3年以内。所以这个问题呢，目前日方究竟怎么处理，我觉得呢还是需要继续关注。但是我想，作为一个中国的普通公民，我也希望就是说呢，日方在这个问题上必须遵照人道主义原则，必须尊重这些人的人权，必须立即将他们放回中国，使他们平安回家。那么这件事情本身，实际上正像刚才短片中所介绍的，是由于日本有些右翼势力和一些日本的政客准备在最近采取闯海登岛，以所谓祭祀2战当中的亡灵为由，采取一些这种破坏中国领土主权的这种行为。当然，我们也注意到日本政府并没有同意批准他们的这种做法，但是届时他们是不是仍然会闯海登岛，还需要拭目以待。总之，这个问题呢，我觉得是日方应该考虑到它的前因后果，来妥善处理。刘教授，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在这个钓鱼岛这样的一个历史的是非黑白非常清晰的这么一个问题上，那日方争执来争执去，谁是最大的受益者？我认为呢，从2010年9月7号中日发生钓鱼岛撞船事件以来，钓鱼岛问题一直牵动着中国和日本2大民族的这种民族的政治的神经末梢。那么在日本出现了日本的右翼势力竭力利用钓鱼岛争议煽动民族主义情绪和反华情绪，不断的制造所谓买岛论，还有一些右翼势力组织一些右翼政客去登岛显示日方的存在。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如果日本的公众不了解钓鱼岛历史的真相，以及为什么说钓鱼岛在历史上是中国的固有领土，而不是日本所说的无主地，日本通过甲午战争，在战争尚未结束的情况下，利用在战争中取得的优势地位，举行内阁会议，秘密令窃占钓鱼岛。如果对这些历史的事实不了解，那么只是说看到了中国的船只又进入了一些海域，中国的人员登上钓鱼岛，那么在日本的公众他们会很不理解，会对中国产生了一种抵触情绪，这恰恰是有利于日本右翼势力煽动民族情绪。我们知道日本政局不稳，野田内阁风雨飘摇，正因如此，他很难像小泉内阁那样，在目前的情况下去考虑不要再影响两国关系大局，他有可能迎合一些日本的民族情绪，在这个问题上强。所以对此呢，我认为还必须有充分的精神准备。同时，我也希望就是我媒体要积极的向日本、向国际社会以及包括我们的中国的一般的公众，不断的、详细的、客观的、全面的来介绍、说明钓鱼岛历史上就是中国固有领土这个基本事实，以及战后日本如何利用美国的因素，继续在钓鱼岛上采取所谓的实质管控。那么中方是不承认的。就是不管中方还是日方的人民群众要了解历史，这是最重要的。是的。非常感谢刘教授，稍后我们会有更多的问题连线给您。那在8月15号这一天，保钓人士，中方的保钓人士登上钓鱼岛，一方面就是我们刚才说要提前于8月19号，日方的右翼议员宣称要登上钓鱼岛。那么另外一方面，更重要的是8月15号这一天在历史上是一个非常值得纪念的日子。深く世界の体制と帝国の現状とに鑑み、非常の措置をもって自局を収拾せんと欲し、そこに終了なる汝臣民に次ぐ神は帝国政府をして米英し蘇四国に対し、その共同宣言を受諾する旨停战诏书签署之后的67年，日本今天对战争又是一种什么样的认识呢？
我现在是在靖国神社，今上午日本国家公安委员长松原仁到这里进行了参拜，那么成为民主党上以来首位参拜靖国神社的内阁大臣。今天8月15号，尽管松原仁对媒体表示说他是以私人身份参拜靖国神社的，但是在登记簿上他的署名是陈松原仁。今天8月15号，前往靖国神社参拜的还有日本内阁国土交通大臣羽田雄一郎以及经济产业政务官北神圭郎。此外，由日本跨党派国会议员组成的大家都来参拜靖国神社国会议员之会50多名成员和最大在野自民党总裁谷原真一也都在今天上午参拜了靖国神社。来自日本新闻网消息，之前扬言要购买钓鱼岛的东京都知事石原慎太郎在今天中午参拜了靖国神社。靖国神社位于东京千代田区，供奉有包括东条英机在内的14名第2次世界大战甲级战犯的牌位。对于日本内阁成员今天参拜靖国神社，中方外交部的表态是：靖国神社问题的实质是日本能否正确认识，还有对待过去那段军国主义的侵略历史，是不是能够尊重包括中国在内的亚洲受害国人民的感情。那针对这个问题，我们继续连线刘教授。那说到参拜靖国神社这个问题，它既是一个老问题，又是一个新问题，因为我们知道从日本的这个民主党上台之后，从09年到现在就没有出现过内阁成员去拜靖国神社的问题。今天这个题再度出现，您怎么分析？我认为呢，第一，说明啊，日本有些政客并没有真就历史问题进行了深刻的反省。第二，说明野田内阁实际上也很难控制他的所有内阁成员，因为在此之前他已经表示希望人不要参拜靖国神社，但是实际上呢，并不能按照他的意志去做。那么第三呢，也说明目前的钓鱼岛问题以及呢中日之间围绕它产生的意见分歧，说到底也是日本政府和一些人他们是不是真正就过去的战争历史有清醒的认识。钓鱼岛问题的实质其实不只是一个两国的领土争端，它牵扯到自1894年日本发动甲午战争，以及在战争没有结束的情况下对钓鱼岛的秘密窃占，以及利用后来的马关条约对台湾实行50年的殖民统治。在这样一个漫长的历史阶段，那么日本呢，把钓鱼岛作为它的一部分加以管控，战后又利用美国继续呢对钓鱼岛进行窃占。所以中日两国的关系必须面对历史，正视历史，同时呢以史为鉴，这样才能真正面向未来，找到解决问题的原点。那刘教授，还是在今天，日本政府举办了一个日本战役者追悼仪式，日本的天皇还有首相，还有包括这些战役者的遗属都参加了。我们先一同去了解一下。今天8月15号，日本政府在东京的日本武道馆举行了全国战没者追悼仪式。日本首相野田佳彦在仪式上说，日本不应忘记过去那场悲惨战争的教训，并要向下一代人讲述。先の大戦では、多くの国々、とりわけアジア諸国の人々に対し、多大の損害と苦痛を与えました。深く反省し、犠牲となられた方々とそのご遺族に謹んで哀悼の意を表します。日本天皇明仁和皇后美智子、国会众参两院议长、部分政党党首、国会议员、各界代表及战没者遗属等约6000人参加了追悼仪式。那简单看了一下这样的新闻，那刘教授，您看，在这样的一个追悼会上，不管是日本天皇还是他的首相，都在纷纷的要表示对战争深刻反思。但是联系到今天发生的一些事情，我们怎么把他这个头上的这个反思和他是行动联系起来看？首先，日本的天皇以及呢日本的首相，他们做这种表态，在每年的这个时候可以说是例行公事。但是如何真正的能够汲取历史经验教训，我们倒要看看日方是怎么样处理好历史遗留下来的这些敏感的问题。钓鱼岛问题虽然是一个局部的领土争议，但是呢，
如果处理不当，就会影响两国关系的全局。我们知道，在历史上曾经呢采取了对外强硬的、强权的侵略扩张的政策。那么同时，即便在战争的年代，日本有些人也是主张进行国际协调，也就是国际协调路线和强权路线一直是日本外交或者是对外战略的两种不同的做法和两条路线。那么在现在，我们看到，中日两国虽然宣布建立了战略互惠关系，但是如何把战略互惠落实在钓鱼岛这个具体的争端问题上，而不是谋求零和局或者单方获益，争取通过合作使双方呢解决这个敏感的问题。那么我们现在看到野田内阁他提出的一些政策主张，甚至包括要出动自卫队等等，这些呢都不是进行了国际协调，而是通过显示军事实力，通过显示日美同盟来对中国进行威慑。那么如果是这样，我想钓鱼岛问题呢可能就无解。要解决好钓鱼岛问题，首先呢就要尊重历史，同时也要尊重现实。现实是什么？就是中日两国的民众的民意测验，今年非常清楚地表明，无论是中方还是日方，都有50%到60%的人民，这些受访者，他们认为钓鱼岛问题是当前中日两国关系当中两国政府最应该通过对话协商解决的一个具体问题。好的，谢谢刘教授。在8月15号这一天，日本本来应当反思他在战争中的一系列的举动，但是在这一天，他却做出了冒犯战争受害者的一系列的举措。可能作为日本政府，他做什么我们无法更多的干涉。我们现在能做的是思考自己在这种环境下到底应该做些什么。好，今天的节目就是这样，感谢您的收看，再见。到了海面，分离了波涛，还有座思念的岛礁，在那风雨之中飘摇，让我不能够忘掉。那是母亲留下的伤痛，为儿女刻着的记号。虽然远在天涯海角，仍中国的坐标。烈焰高高，让我热血的火苗。巨浪滔滔，牵我爱过的狂潮。保卫钓鱼岛。简一大理石瓷砖，因为专注，所以更逼真。简一大理石瓷砖，因为专注，所以更逼真。工作、时尚、居家都生活。